应该是怎么讲？我想文化这两个字啊，对，字义上看起来好像是很文雅，其实啊，文化要是少了人，不叫文化。我一直感觉啊，中心村即使是被保留下来，里面的住民如果不是原来的住民，没有原来的文化，只有那个壳。所以我一直是在想，我们中心村的第二代其实是全台湾所有眷村、所有在国有土地上住宅的最无力的第二代，因为我们完全没有立场可以针对我们从小长大的土地做主张。我们有太多的想法，对村子有贡献的一些想法和 idea， 完全都没有立场可以提出来，因为我们只是合法居住，但是我们并没有拥有权，所以当然我们没有主张权。可是我相信从小在那边长大的孩子们，我们所提供的 idea 绝对是对这个村子保留它所谓的文化是最有建设性的。因为住在里面的人不同，绝对你那个味道呈现出来的就是不同，也不会有任何的人会比我们更在意整个中心村未来的发展，它的走向，因为他们不了解我们为什么会对这个感情那么深厚，是因为全台湾大概找不到几个地方的小学，同学一坐6年，从来不换班，所以大家会发现为什么我们的感情那么的好。从来也没有一个地方的中学、国中，可以是这个村子里头的3个学校的学生，甚至是周围地区的同学，又都混在一起，1年换1次班，混了再混，所以所有的人是熟到不能再熟。大家才会发现为什么一个村子里头3个小学，加起来少说也400-500个学生，大家彼此以后开同学会还能够凑在一起。村头跟村尾，我上次有一个同事来看我，他说：“我听中心村以为是一个小小的村，没想到大的不得了。”我说：“没有不得了啦，不过从村头走到村尾3公里而已。”他说，在全台湾找到一个要具有3公里人口那么密集的村子很少，而且很难。所以我们的感情会因为这样子能够被凝结，其实我觉得真的非常不容易耶。3公里长的一个村子，可是村子里每一户的人家的孩子都好像兄弟姐妹一样，这个是换一批住民进来不可能做得到的。所以我的建议真的不可能再回到从前的话，我希望我们有一个声音可以到达给政府，就是未来中心新村可以适度的开放给现住民的第2代承租。我们不敢期望国有土地能够像其他的眷村改造一样，你可以花钱购买新盖好的眷村给你住。我们不期望，因为我们也不可能。现在政府对我们也没有友善到这么样的程度，在法理上我们也没有这种权利可以去主张。可是我希望能够有限度的开放给现住民的第2代去承租，我们很愿意来租，我们真的非常愿意。然后其他一个部分呢，可以开放给刚刚学长所讲的 long stay， 给想要住的人进来去体验住在中心新村里面的人的优活。我觉得这样就不但能够兼顾刚刚爽利所讲的商机，因为只要有人住，它就一定会有商机，不一定是外面带来的。以前的繁荣不也都是村里的村民所造就的吗？对呀，所以只要让这个村子里住满人，不管这个人是住3个月、1个礼拜，或者是好几年不断的续约住下去，他都能够为中心新村的未来注入活水的。但是我希望这些人能够借由我们这些原住民的原来住在这里的第2代来带动，我们可以为这个村子的文化，所谓的文化继续做保留。我很开心，7月27号是我们去年定了同学会的日子，刚好赶上了洛松学长要拍纪录片，我们何其有幸，可以就有我们就是将近50年后的同学们的聚会，为村子里的过去还有未来可能可以留下一些血泥红转，非常的荣幸，然后也很感谢洛松学长愿意给我们这个机会。我真的希望
不管是学长也好，同学也好，或学弟也好，大家都能够为这个村子里头更尽多一点的心力。这个心力就是把我们的声音传达出去，大家必须团结。我们今天不团结，所有的不管我们大家的想法多么不一致，我们都没有办法把我们的声音传达到上面去。只有团结，形成一个力量，不需要靠抗争，有力量就可以让时局有改变。我们不需要悲观，充满希望，做就是了。陆中学长，给你100个赞。